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观展节目。薪火更续，罗伯昭捐赠展正在中国国家博物馆举办，展览精选了捐赠文物珍品170件套，以纪念罗伯昭全部藏权、公诸邦国的爱国义举。现在就让我们走进展览现场，一起欣赏这些珍贵的藏品，感受一代收藏名家的人生追求和家国情怀。罗伯昭是我国近现代著名钱币学家、钱币收藏家，与方若、张书逊并称近代全家三杰，有着北方南张巴蜀罗之美誉。1957年9月，罗伯昭将其收藏的15431件文物捐赠给北京历史博物馆，现中国国家博物馆。至1965年，又先后捐赠文物70余件套。罗伯昭捐赠的钱币通古贯今，兼集中外，品相极精，版别丰富，与其他全家捐赠的文物共同奠定了中国国家博物馆钱币类藏品的基础。如今中国古代钱币已成为中国国家博物馆馆藏大类，总量众多，品类齐全，一级品数量在国内外均独占鳌头。本次展览通过全坛巨擘、墓园祭怀、爱国义举、垂范后世、不负重托、笃行致远三个单元，系统展示罗伯昭的重要钱币收藏和学术研究工作，展示中国国家博物馆在钱币文物征集、收藏、保护、研究、展示等方面取得的重要成果，既彰显和铭记一代名家的人生追求和家国情怀，也展示和见证了中国国家博物馆从筚路蓝缕到走向辉煌的历史脉搏。展览突出罗伯昭藏品特点，挑选其代表性钱币藏品140余件，以时代顺序展开，涉及中国古代钱币、外国钱币、革命根据地货币等，体现出罗伯昭收藏的系统性。另外，罗伯昭重视珍惜版别钱币的收藏，展览也特别选取了部分特殊版别的钱币进行展示，通过钱币正反图像及钱币学术语解释，向公众介绍钱币版别知识等，普及钱币学常识，让更多人了解钱币收藏及钱币研究。好，本期观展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